Hello， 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小白。哎呀，不知道怎么比这个手势了，小白兔啊。今天我们来聊一个很多人私信我的一个问题，那就是出国留学，尤其像这种头一次出国留学的朋友们，大家会不会？你能快点不够哈？我怕打扰你。你快进去，快进去！咋了？你贪吃薯啊？我饿了。那今天我们来聊的一个话题呢，就是第一次出国的这些人，他们会不会对于国外的生活会非常的焦虑，非常的恐惧，非常的难以融入啊？会不会听不懂老外说的话呀？会不会就抑郁啊？会不会真的上课就跟不上啊？就大概这样的问题吧。那么既然是这样一个情况呢，既然大家都这么担心这个问题的话，今天我就来跟你们分享一下我个人出国的一个经历吧。那么出国首先面对的第一个问题就是飞机恐惧症，还有出国前的心态调整。那么这里我给出我的解决方法是：首先，第一点，上飞机就睡觉；第二点，多多寻找和自己同校的小伙伴们，最好是你们能一起从希斯罗机场出发去你们的学校报到。这样的方法会有效的减少你内心对于未知事物的一种恐惧。哎呀，头一回出国肯定会紧张啊！虽然我在去英国留学之前有跟我妈妈去欧洲玩一圈，但当时是有我妈妈陪我，我们俩全程在飞机上说话，才缓解了我那种对于飞机的恐惧和焦虑。我不知道你们跟不跟我一样，我真的非常害怕坐飞机。然后呢，我第一次出国坐那个飞机，我查了一下，14个小时的飞机，我当时都快要窒息了。我一想到我一个人要自己度过14个小时，我都要崩溃了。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一个电影，叫做《死神来了》。对，没错，那个电影还是我爹安利给我的。哇，第一部那个飞机爆炸的场景，我看了之后这么多年了，我都没能忘记。就一上飞机，我的脑子自动就排演出各种空姐哭着跟我们说，大家赶紧写下遗书，留在黑匣子里面。然后我就哭着说，爸爸妈妈对不起，你们对不起。我就会很多这样的想法，然后噼里啪啦行李东西各种乱飞，全飞机的人都在哭，昏天黑地的。还有飞机哐突然失重，然后我整个人天哪在这尖叫。这些场景在我的脑海里是如此的具象化，以至于我很多年真的一踏上飞机我就会非常的窒息，非常的压力大。然后我那次我爸妈送我去武汉天河机场坐飞机去英国的时候，我回头一看，我爸妈在那抱着哭，我爸在那抹眼泪，你知道吗？我就更难过。我就心想，万一是去不到那儿了，万一我这出成事儿了，我爸妈可怎么办呢？那几天真的是一想到马上就要去英国生活1、2年的时候，就特别的焦虑，特别的害怕。主要我觉得还是人他对于未知的事物他会有一个恐惧感，因为他完全不了解嘛，他完全想象不了，就说我在国外生活这么多年是种什么体验。对于我这样一个又懦弱又害怕又虚荣又爱逞强的人来说，那几天其实我背地里已经每天都在哭了。然而我在朋友圈还在发什么加油啊，新生活要开始了 New Start， 然后什么英国我来了。我真的就是我过得不好，我不想让别人知道，我就自己知道就行了。但是在朋友圈里我一定要是光鲜亮丽的那种很虚荣的人，搞得我的闺蜜们还以为我出国有多开心，其实我根本都不开心。接下来我们说回我坐飞机的那段经历，我当时是坐了14个小时的飞机，飞越西伯利亚那一片的时候，那个气流反正很强，就我的飞机一下子哐，然后我的手就扒着那个扶手就死的抓着，然后就瞪着眼睛，特别害怕。然后旁边坐了一个老大爷，那老大爷才逗，那老大爷拿了张佛卡出来，在我旁边在那拜。然后呢，我安全到达希斯罗机场的时候，我就去跟我之前在我们的埃克塞特校友群里认识的一些小伙伴们会合了。对，这是我要说第二点，就是你怎么缓解你内心这种对于未知事物的恐惧呢？其实找几个小伙伴跟你一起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因为我刚到英国那一瞬间，真的觉得就有点孤苦无依的感觉。但是因为我联系了很多我的校友嘛，所以说我们几个聚在一起吃了一顿饭，其实也不会说太孤单太难受，等于说是被认识新朋友的喜悦冲淡了我内心对于异国他乡的害怕吧。在这里呢，我要跟所有和我一样申请到村里学校的，对，我说的村里学校就是你不是在曼城啊、伦敦这样的地方读书，你的学校就是个小镇子啊。一般来说，你们从希斯罗机场去你们的学校是要坐一个大巴的，那个大巴票一般是你在国内就可以提前订好的。但是呢，如果说你到希斯罗机场那个时间点你自己不太能把控，就比如说你这个飞机经常晚点，或者是你出海关的时候出了一些问题，这个大巴是
不会等你的，它是准时发车的，你就很有可能会错过这个大巴，就会很麻烦。所以说我建议哈，如果说实在是你到希斯罗机场的时间不是很早了，比如说英国的晚上7、8点、8、9点这样的，然后呢你的学校离伦敦又比较远，就举个例子吧，比如我那个村的学校，它离伦敦就大概开大巴就要开4个小时，那我建议你当晚就在希斯罗机场的旁边找一个小酒店去住。我们当天晚上就是订了一个希斯罗机场旁边的一个小的酒店，我进去的时候我整个人都裂开了，我傻了，就那张床我们2个人睡，简直是连翻身都困难的程度，你们知道吗？我就说一句实话吧，听我这么描述，你们可能感觉还好，因为没有真实体验那种感受嘛。但实际上，一个人他要挨过这么多的事情，还是蛮难的。尤其是你第一次出国，你对国外其实完全不了解，它对你来说就是个完全陌生的环境。那么你一个人又要坐14个小时的飞机，又要去希斯罗机场排队拿行李，又要过海关，又要去订酒店，又要在旁边休整一晚，又要第2天去坐车，坐几个小时大巴后下来去你们学校报到，还要说各种各样的英语啊什么什么的，你脑子可能都懵了，知道吧？所以说我还是蛮建议你去找一找你们同校的一些集美或者兄弟陪你们一起去。像我当时约的那个集美，我还记得她的名字，她叫安琪，她是一个非常好的女孩，大家都是远离父母的这波人，所以说你们可能会有很多共同话题可以聊，然后彼此也希望会成为对方的一个倾诉对象，相对来说会比你一个人承受这件事情要好很多。接下来呢，我们来说第2点，就是出国之后的语言问题。其实这个我在之前的这个英国留学干货里面有讲过这方面的问题。到这里我就直接跟你们讲一下我的个人经历吧。我到 Exeter 之后吃的第一顿饭，你们知道是什么吗？麦当劳。对，麦叔叔哎，不是什么英国早餐、英国晚餐，不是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埃塞特是一个村子，那么我们的村子里面有很多这样的早餐厅啊，看上去都没什么人，但实际上你进去后，人家不让你进了，因为他们其实都要提前定位，就 reserve。当时我和我的小伙伴们好不容易找了一个西班牙菜餐厅，我一打开菜单，哇，我整个人裂开来，真的一个字都看不懂，好难呐！那些老外写的那些菜名，真的就是属于打开谷歌翻译看了一遍还是看不懂的水平。然后就有一个服务员过来问我们，你们要吃什么呀？哇，跟你说他那个英语，我发现了雅思考试的那些考官说的英语至少都还在我能听懂的范围内，你知道吗？他那个英语一说，我当时整个人蒙圈了。我想说，怎么我一句都听不懂？我英语有这么差吗？人家说的话语速啪啦啪啦噼里啪啦快，特别的快，所以说你不理解是非常正常的一件事情。这个时候就真的很需要你在国内提前做好准备，去锻炼你的口语能力。说到这里，我就跟你们说几个可以练习英文口语的这样的 APP，以你们提前在国内以看吧练一下，也不至于去国外就像我当时一样特别抓瞎。首先第一个就是这个 Cambly 很火的一个 APP， 它就是能让你专门跟老外进行一个口语练习的 APP。这个 APP 呢是很多 UP 主都推荐过的，具体的使用方法也特别多，你们可以上网查一下啊。背景上它是硅谷的，我就不多介绍了。凡是看过我之前那个雅思干货的视频的人，应该都知道，我当时推荐你们是上淘宝去买一些跟外教交流的这个课。那么这个 Cambly 这个 APP 就相当于把这些外教都聚集到这个 APP 里面来了，你知道吗？重点是它的价钱真的比我之前在淘宝上找的那些外教要便宜。在这里呢，我跟你们讲一下，就像这种网上跟你进行连麦的这种外教，它一般分为2个类型。第一个类型就是印尼、新加坡的老师来跟你进行一个英语对话，然后第2类就是比较贵的，就是他们是美国、英国、澳大利亚、加拿大这样的老师去跟你进行一个口语练习。相对来说，前面第一种它会收费比较便宜一些，后面那种它收费就会比较贵一些。那么像这个 Cambly 它里面全部都是美国、英国、澳大利亚、加拿大这边的老师，就属于第2种比较贵的那个课程里面的那些人。像是这样背景的老师，他们在淘宝上你买课其实还是挺贵的。我之前有买过120块钱半个小时其实就是雅思口语练2遍吧，这样的白人老师。Cambly 家他们这个白人老师，你练1个小时收费是50块钱到70块钱左右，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可以接受的，至少比100块钱半个小时要更能让我接受一些。而且呢，他家的外教啊，都是那种背景相对来说比较好的，比如说雅思考官、飞行员、工程师，还有藤校毕业的。所以说呢，你也不用害怕说他们的素质会不够好，相对来说都是经过一轮筛选的，你完全是可以充钱，然后进去约你想约的那个老师。那我现在就来跟大家示范一下吧。我先预警一下，我真的已经2年没有说英语了，我的口语现在已经下滑到什么程度，连我自己都不知道。大家找一个比较好一点的外教。其实我想找一个英国的外教，因为我之前在英国读书嘛，跟英国人会相对来说比较有共同话题一些。但怎么都要等待啊？这个软件真的好火呀，给我的感觉。哇哦，他教过很多亚洲的学生，所以我们来给他打个电话来。My name is Amy. What's your name? My name is Sylvia. Sylvia. It's nice to meet you. And where are you from? I'm from China, Oh, excellent. Whereabouts in China do you live? Beijing. Oh, wonderful. I have spent 3 months in Beijing. 3 months?
Yes. I studied in University of Exeter. Oh, really? Wonderful. I live in Essex. Oh yeah, I Yes. know. Essex. Very close to London. 真的，这些外国人他们相对来说都是非常非常健谈的，而且你想他们能加入 Cambly 这个 APP 的话，说明他们自己本身其实就不太内向。那么其实你跟他们挑个话头，你就光听他们聊，其实挺有意思的。重点是它会帮助你在国内去感受一个国外人说话的语境，非常非常非常国外的一个语境。所以我觉得在国内的话，通过这个 APP 你可以去跟他们去多聊聊天，建立一个沟通。你看他刚刚说话，我根本都插不上话，你知道吗？他说太激动太开心了。其实只要你肯迈出那一步，相对来说你的听力口语能力其实都会有一定的提升。然后呢，如果说你们想用这个推荐码也可以，我这边有一个推荐码是王小白 WXB666，其实就是这是一个给大家的一个服务。然后呢，你们用上这个王小白666的这个推荐码之后，就会送你们15分钟的免费体验时间，觉得不要白，会觉得哇，其实跟世界各地人聊天，它也有很有意思的地方。然后呢，第二个我要推荐的学英语的利器就是网盘，其实谁家网盘都无所谓，但是我平常用百度网盘会比较多一些，因为我是至尊的百度网盘会员。首先我要推荐的就是各种英剧、美剧、电影，还有 TED， 就是 TED 那个脱口秀，这些全部都是我去英国之前疯狂看的各种各样的英语的这样的物料。就电视剧这块，我首推肯定是《老友记》啦，这个就不用说了，《老友记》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贴近我们日常，然后它里面的用语也会相对比较简单，没有那么多什么杂七杂八奇歪歪的词。美国人日常交流，他们就是用那种方式交流的。你要看《老友记》的时候，不要说光就听着笑呵呵的，你要把自己带到人家那个语境里面去，琢磨一下人家那个用词，还有人家那个语法，还有一些国外人很喜欢用的俚语。对，他们真的平常说的一些词，都是你在真正的书本上是学不到的，都是要你去真正的跟他们深入交流之后，哇，你才会觉得哦，原来他这个词是这么用的呀，就会有一种恍然大悟的感觉。但是推荐归推荐啊，其实我个人最喜欢的一部美剧，当然是我们的《生活大爆炸》了。我真的爱死《生活大爆炸》了，《生活大爆炸》我不夸张的说，第1季、第2季我每一集至少看了有5遍以上，真的太喜欢那个电视剧了。但是《生活大爆炸》有一点就是说，因为它讲的是很多理工科宅男的故事嘛，里面会有很多很多的专业词语，还有很多很多的这个所谓的他们平常用的一些俚语啊。剧情故事是非常非常有意思的，但是相对来说语速会比较快，你们都知道Sheldon的语速，所以说呢，相对于《老友记》来说，《生活大爆炸》我觉得在我心里属于一个进阶的一个美剧，你们可以有一定英文基础的，可以考虑从《生活大爆炸》开始看，但实际上它对你的日常用语不会起到什么帮助了，因为基本上就是让带你熟悉一下那个语境。你要是不喜欢看美剧，你要是非常非常喜欢英式的英语的话，你可以考虑看一下英剧。那么英剧我首推当然就是《神探夏洛克》啦，真是的，这是特别特别喜欢的一个英剧，这个看了好多遍的那种，唯一一部我放在网盘里来来回回看的英剧。哇，真的看神夏就这种享受好吗？因为我觉得英音它真的好性感，好好听，它比美音会稍微 formal 一点，就是美音它会听上去有点俏皮，有点夸张，但是英音听上去就会非常的正式，就有一种哇好绅士的感觉。我个人真的超爱伦敦腔的，所以说如果说你特别喜欢英式英语的话，那建议你就多看看英剧。然后呢，电影这方面我也建议大家平常如果说是去电影院看电影都要听原声，像我《冰雪奇缘》第1次没买到英语的版本，所以第2次我又去电影院看了1次买的英语版本。其实你经常去看一些电影啊，把它们就当你的背景音啊，其实相对来说你已经，比如说你已经熟练到知道这个剧情会怎么发展，知道每句台词的中文意思是什么，其实相对来说你听这些英语的时候，你会脑子里有那么一个框架，你不会说真的不转的。那么未来你出国之后真正遇到这种语速或者是这种说话方式的人呢，其实你相对来说不会那么的紧张。然后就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 TED， 其实 TED 的语速相对会比较快一些，而且你知道脱口秀嘛，其实大家的这个英语功底啊都是非常非常的强的，不太推荐小白直接上手看 TED， 会比较难理解。总之就是要把你自己沉浸在人家那个语境里面，因为实际上你在国外生活的话，你要多去感受一下人家说话的那个方式，人家说话的语速和我们平常在中国上补习班遇到的这些英文老师的语速那肯定是不一样的，毕竟你去国外认识的大部分都是 native speaker 嘛，所以就要多贴近 native speaker 的生活，多和他们进行一个口语上的交流，或者多听多看多学多琢磨，这样的话你出国你就不会太紧张。然后再说到就很多人担心的是啊，会不会因为听不懂英语我的课业就完了呀？哦，不会的，真的不会的，这个我是深有感触，因为我刚去英国的时候上的第1节课就是个大课，就有很多外国人和很多中国人，而且我还不是商科，我是 MSc 理工，外国人的比例其实会比商科会高一点，所以说老师讲课他唰贼快，根本就没听清楚他在讲啥，就这课就下课了。你们能想象吗？就老师在台上噼里啪啦的讲，而我在底下拿着他1个小时前发的讲义在那，这个词，哎，这个词什么意思？
很蠢。但其实上这是很正常的一件事情，毕竟他那个语速跟外国人交流是没啥问题的。但是像我这种并不是 native speaker 的人呢，我在那个环境下，我其实真的很难听懂。那我推荐你们，如果说你们真的对学业方面有很大的压力的话，一定要提前做好预习。一般来说，像他们之前这个讲义啊，都是可以在你们学校的一个 APP， 每个学校都有一个 APP 的，那个 APP 上是可以下载下来的。你们可以把那个讲义上你觉得会出现很多觉得是重点的单词，提前都查好意思，然后并且把它们放到谷歌翻译里啊，去听一听他们的读音。这样呢，老师在讲课的时候，你就可以精准的捕捉到关键词，然后听懂这句话的意思。其实你多听懂几句，你就不会那么慌了。很多时候都是心里在作祟。比如说我是上一秒老师讲一句话，我听不懂，哎，这怎么办？我听不懂。然后下面他再讲一句话，我就更听不懂了，因为我很焦虑嘛。这个时候心态一定要调整好。而且如果说你这节课真的听懂的很少，也不用着急，因为像英国的这些学校的 APP 上面都有每节课的回放，相对来说你那个回放多听几遍，多看几遍，其实就会好很多。好了，接下来我们来说第3个问题，也是很多人比较关注的一个问题，就是你在国外如何克服这种孤独和疏离感，如何去处理你在国外面对的各种生活上的小琐事。那么我的建议就是一定要用一个乐观坚强的心态在国外生活吧，因为你都已经出来了呀，你也不可能说中断学业回国吧，怎么样你都得硬着头皮在这生活下去，所以干脆就无所谓啦，就乐观点啦。首先第一点我要说是交朋友啊，其实在国外的中国留学生们很容易在彼此身上找到一种认同感，因为我们还是处在同样的一个情景下的人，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在国外留学那几年，他们认识了几个可以堪称知己的朋友。因为毕竟在这样的一个很孤单、很难过的环境下啊，彼此携手走过一段这样的岁月，会更加促进友情或者爱情的坚固性。大家都在异国他乡，都想认识新的朋友，这就是一个双箭头的事儿，你们懂吗？但是呢，这个关系我大概说一下，从我自己身上来说，我在英国认识了几个我可以觉得称得上生死之交的朋友吧。但是回国之后呢，因为我们在不同的城市工作，难免彼此之间会越来越远，这个是非常非常正常的事情。因为毕竟我们曾经每天聊的话题都是一样的，我们在一个圈子里啊，回国之后确实就不在一个圈子里，慢慢，大家的节奏啊，大家的职业都不太一样，其实就没有什么可以聊的地方。这些朋友的相聚和远离，大家都要欣然的去接受，好吗？朋友的更替啊，它是个非常非常正常的事。然后呢，关于如何认识朋友这个途径，我大概跟你们说一下吧。首先，第一点就是积极参加当地华人学生组织的各种 party， 在 party 上其实很容易认识到不一样的朋友。只要你自己是没有坏心的，是很主动、很友善的加入一个很 open 的团体，那么其实大家都会比较 nice。如果你其实本身是一个性格比较内向的人，那我建议你就从一群人里面最外向的那个入手，因为那个人他肯定是跟所有人都 OK 的，那么你去跟他聊天，其实他也会对你很好。而且呢，在国外还会有 orientation 这种东西，它就是一个新生欢迎会这样的东西，所有的老师、所有的同学都会鼓励你去进行一个关系的破冰。不是，那不是 study group 吗？什么 study group orientation 好吗 ？study group 那些人我都拉黑了好吗？我跟我 study group 的人关系都挺好的。那废话，你把人家作业都做了，你当然跟人家关系好啊，谁不愿意跟你这样的人一组啊？我也愿意。哇，国浩，我不跟你们说，国浩做 study group 的时候，把人家作业全做了，几个外国人对他感恩戴德的，你知道吗？这种人，那我也愿意跟他一个 study group 啊。那国浩以后你再去澳大利亚，我跟你一个 study group 行不行？你把我作业全做了，分全给我拿了，行不行？問我有沒有，確實也沒有，一直躲避的藉口，非什麼大仇，為何舊知己在最後變不到老友？